生。哦，对对对，他是正义桃园人啊，没错，武林高中的台湾大学学霸优才生，优质高材生。让大家来听一下他的嗓音。而且准备的差不多，而且也是很多从小歌唱比赛的冠军啊，陈子红老师力挺推荐的一个超级新女生。哇，这个大家听下来迫不及待，手机相机准备好，然后今天叫声也要准备好了。来，起来，欢迎她，我们魅力女生于子瑜，欢迎于子瑜，掌声在哪里？谢谢主持人，谢谢大家的收听。
谢谢。我是姿云，然后我也来自桃园，我从小在中坜长大。那我想问一下，现场也是身为桃园的人，可以举手有看哦，很多。那我们外地来的朋友，有还是有？妹妹外地来的，他爸妈不在了，很可爱。好，谢谢。然后今天OK， 手可以放下来了，不要举太久。好，我今天非常开心，可以在这个这么温馨的场合。跟我的朋友见面，天气稍微有点热，所以带来几首轻快一点的歌曲，想让大家。